各位车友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1:76微型遥控平跑车是如何从1:76改装成1:64合适比例模型车，来做一个详细改装讲解。在改装车辆前，要特别提醒一下，这款车共设置了3个可直接改装的轴距。第一个是原车的轴距38.8毫米，第二个可直接改装的轴距40毫米，第三个可直接改装的轴距41.2毫米。玩家也可以从38.8到41.2毫米之间的轴距来进行改装成1:76到1:64合适的比例模型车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改装它吧。先测量这台1:64车辆的轴距是否在改装的范围内，如果是的话，就能进行改装了。这个时候就需要把 C75 原车的轴距调到要改装后的轴距，由原车 C75 的轴距38.8毫米调到40毫米的轴距，只需由原车的轴套4号面朝下改为3号面朝下。关于由原车 C75 的轴距38.8毫米调到41.2毫米的轴距，只需由原车的轴套4号面朝下改为2号面朝下。接下来就是拆这台1:64车辆，这台车辆底盘采用铆钉固定的，使用3.5到3.8毫米钻头钻开前后的铆钉，在钻铆钉时需注意钻头要垂直于底盘，直到铆钉凸起钻掉。另一头用同样的方式，前后的铆钉钻开后，就可以拆下底盘了。底盘拆下后，然后取出车内的装饰件，再打开车壳左右的车门，再取出车门固定弹簧，然后再拆下左右的车门。这个装饰固定件也需拆除。需要使用3.5到3.8毫米钻头钻开铆钉，然后取出这个固定件，最后把车窗拆卸下来。车壳所有零配件拆卸完成后，接下来就需要把调好轴距的车辆试装到这个车壳中，观察哪些地方有干涉需要打磨。试装后发现车头空间安装不下，还有车壳内部宽度不适配，这个时候就需要测车辆主体最大宽度尺寸，再测量车壳内部宽度。测量车壳时需要测量车壳前后内部宽度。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开始对车壳进行加工打磨了，使用合适的打磨机进行打磨。这里特别提醒一下，打磨时要特别注意毛发卷入打磨机中，需成年人才能对车辆进行改装打磨，直到将车壳所标出的地方打磨平整。另外一边用同样的方式进行打磨，车壳两边打磨完成后，然后测量打磨后的尺寸，只要宽度大于车辆主体宽度即可。然后再将车壳头部内凸起圆柱打磨掉，直到将圆柱打磨平整。然后打磨车壳前轮转向干涉，直到左右转向轮子不会与车壳干涉。另外一边同样的方式进行打磨。打磨完成后，把车辆试装到车壳中，调试一下左右转向会不会与车壳有干涉，是否顺畅。接下来就要打磨车壳的左右车门了，直到将车门厚度打磨跟车壳厚度一致。左右车门打磨完成后，就可以安装车门了。使用502胶水滴几滴在车壳的卡位部分，然后将车门安装到车壳中，等胶水干即可。为了方便安装底盘，使用1.5毫米钻头在铆钉上面打上螺丝孔位，可以根据螺丝的长短在钻头上做上标记，方便观察钻孔深度。接下来就给车窗上色了，使用黑色的油漆笔在车窗的内部上色即可。接下来可以利用原有底盘做前后固定件，使用剪钳把底盘内部上的塑胶剪掉，方便后续打磨。再修剪一下棱角，然后在所标记的地方剪断，剪的时候要注意
可以预留剪多一点，预防开裂。另一头同样在所标记的地方剪断，然后再把后固定件进行修剪。先把上面多余的剪掉，剪到平齐。接着使用锉刀打磨平整，再用刀片在内部切出卡位。然后把后固定件试装到车壳上，再把车辆安装上去，看还有哪些地方需要修正的。试装后，底盘尾部有干涉，需打磨出避空位，用小刀在上面做上标记，然后就用锉刀在上面磨出避空位。注意不要把塑胶螺丝孔位磨断，然后用小刀对避空位进行修正。前固定件使用同样的方式磨平即可，然后把前固定件试装到车壳上，发现左右转向轮子与前固定件有干涉，用工具在上面做标记出轮子干涉形成，然后把标记出的修剪掉即可。再次试装左右转向顺畅无干涉即可。用 PVC 片剪出左右车窗形状。用油漆笔在背面涂黑色，然后安装到车壳左右窗口上，使用502胶水对车窗进行加固，然后再把原车窗安装到车壳中，使用502胶水对车窗进行固定。使用 EVA 单面背胶棉粘贴在车壳尾部 ，EVA 尺寸在20×10×5毫米左右，头部同样也要粘贴 EVA 尺寸在5×5×2.5毫米左右，起到保护车辆电路板的作用。接下来就将尾部的固定件安装上去，然后再锁上螺丝。再把车辆安装到车壳中，最后安装前固定件和锁上螺丝。车辆就改装完成了。对于需要改装车轮的玩家来说，建议选择购买原厂的这种配件包。如果拆卸原车上的前后轮组来进行改装，但想要再重新安装原车的车轮时，可能会导致原车车轮在重新安装时，原车车轮的孔位变松。改装车轮时，建议找比较合适的车轮进行改装。在改装后轮时，要先测量原车后轮轴套两边的距离。组装后轮时，先安装两边的轴套，要注意较大的一边靠近齿轮。安装新轮胎的时候，先轻轻把轮胎压入传动轴，然后2根手指同时用力捏，这里要注意尽量让两边的轮胎同心，否则会影响行走时的稳定性。捏到跟原车两边轴套一样的距离，因为不是原车的轮胎，需要给两边的轮胎里面打上胶水。组装前轮时，先安装这个垫片，然后安装转向杯。这里要注意左右的转向杯方向是相反的。安装轮胎时，务必把轮轴垂直插入轮胎的孔位，然后用镊子的尾部把轮轴压入。这里的要点是在确保转向杯能够顺畅转动的前提下，尽量把轮轴压到底。车轮就改装完成了。车辆的电路板分为主板和前灯板，主板主要是给前灯板供电和控制信号。把车辆试装到车壳中，这里特别要注意，需要调到左右转向顺畅无干涉即可。最后就来体验一番由1:76改装成1:64的模型车。关于1:76微型遥控车更多教学视频，请关注视频号 Turbo Racing， 抖音号 Turbo Racing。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期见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